瑞士，一个被誉为世界金融中心的国家，这里有坚不可摧的银行体系，有闪闪发光的黄金储备，还有数百年的中立国历史。但在2015年的一个冬日，这一片宁静被一场突如其来的金融风暴彻底击碎。一场看似普通的政策调整，在短短几分钟之内掀起滔天巨浪，银行倒闭，对冲基金爆仓，个人投资者血本无归。这场灾难让整个金融世界彻底陷入混乱。到底是什么原因摧毁了这场风暴的中心？是一次无法避免的政策选择，还是精心策划的阴谋？接下来我们一起拨开迷雾，走进这场史诗级的瑞士央行黑天鹅事件。那么这个被称为瑞士央行黑天鹅的事件究竟是什么？让我们从头说起。时间回到2011年，欧债危机席卷欧洲，欧元持续贬值，全球避险资金疯狂涌入瑞士，瑞士法郎作为避险货币强势升值，但这种升值让瑞士的出口和经济几乎无法承受。于是瑞士央行决定出手，他宣布欧元对瑞士法郎的汇率不能低于 1.20。 这个政策的意思很简单，只要欧元开始跌，瑞士央行就会买入欧元，抛售瑞士法郎，把汇率稳定在 1.20。 这个做法管用啊，瑞士法郎成功被压制，企业松了口气，经济稳定了下来。但是到了2014年，事情开始不对劲了，欧洲央行启动了大规模的量化宽松政策，欧元持续贬值，而瑞士央行为了稳定汇率下限，被迫疯狂购买欧元，这让瑞士央行的外汇储备暴增到天文数字。到了2015年1月，瑞士央行突然觉得这样下去不行了，我们得退出这场游戏。于是1月15号上午，他们突然宣布汇率下限 1.20 取消。结果呢？瑞士法郎瞬间暴涨 30%， 对，你没有听错， 30%， 这就是当时的欧元瑞郎的汇率走势图。金融市场几乎被炸穿了，全球的外汇经纪商纷纷爆仓，交易员一夜之间倾家荡产，甚至连一些老牌银行都宣告破产。这张图表详细列举了当时受重创的金融机构名单，这就是瑞士央行黑天鹅事件，一个让整个金融圈至今谈之色变的瞬间。可是这个事件真的只是一次政策调整吗？有些事情让人越想觉得越不对劲。为什么瑞士央行的决定如此突然？为什么在政策公布之前，有些金融机构已经悄悄布局，还有些神秘的资金流动更像是提前知道了答案？今天我们就揭秘关于这件事件的8大惊人传闻。高盛这家华尔街最具影响力的投行，在2015年瑞士央行的黑天鹅事件中，被传是少数几个提前预测到瑞士法郎巨变的机构之一。事件开始于2014年年底，高盛在一系列的内部分析报告中，对欧元表达了极度悲观的立场，认为由于欧元区经济疲软和欧洲央行即将启动的量化宽松计划，欧元贬值压力会显著加剧。在这些报告中，高盛强调瑞士央行的汇率政策面临着越来越大的压力，甚至暗示瑞士央行可能会调整政策，以减轻欧元贬值对瑞士法郎的影响。这些言论引发了业内的高度关注，但外界并未给予足够的重视。据传，在瑞士央行宣布政策调整的前几周，高盛已经悄悄调整了其外汇交易策略。第一，减少欧元对瑞士法郎的空头头寸；第二，增加了瑞士法郎的多头仓位；第三，同时通过期权工具对可能的波动进行了对冲。传闻称，高盛的这些调整不仅精准地踩在政策调整的前夕，还在瑞士法郎剧烈波动后为其客户带来了巨额回报。
有市场分析人士指出，高盛的提前布局可能并非单纯的行业直觉，而是与其深厚的全球资源网络和未卜先知的情报获取能力密切相关。市场上有一种未经证实的说法，高盛之所以能提前布局，可能是因为他通过了某种渠道获取了瑞士央行政策调整的信号。瑞士央行在事前的几周内曾与一些主要的金融机构举行了闭门会议，而高盛可能通过其在金融圈的强大关系网捕捉到了关键信息，尽管这些信息无法被证实。但这种巧合的时间点确实让人不禁联想到，高盛是否比普通投资者更早的知道了什么？当事情尘埃落定后，高盛成为了少数在这场风暴中获利的机构之一，但也引发了外界的质疑：是否存在内幕交易？高盛是否提前知晓瑞士央行的计划？金融巨头的优势是否过于明显？这种信息不对称是否对普通投资者公平？尽管高盛在事后的声明中否认了任何形式的违规行为，坚称其所有的交易基于公开信息和行业分析，但这并未平息市场的猜疑。有人甚至认为，这正是华尔街巨头的一贯游戏规则，普通投资者永远无法与之匹敌。至今，高盛在瑞士央行的事件中扮演的角色仍充满谜团，是凭借顶级分析能力的精准预测，还是另有隐形情报在背后支撑？这一切都没有答案。但令人震惊的是，在另一家对冲基金 Citadel 身上，我们看到了更加匪夷所思的布局。一家掌控全球资金流向的对冲基金，竟然在事件发生前完成了一系列令人瞠目结舌的操作。他们是如何在混乱中精准踩点，避开这场风暴的毁灭性打击？还是说他们的布局背后隐藏着更深层次的秘密？接下来，让我们走进传闻2，揭开 Citadel 的谜团。Citadel 对冲基金行业的巨头，以其在全球市场的快速反应和精密算法交易而著名。而在2015年瑞士央行的黑天鹅事件中， Citadel 的表现再次令人惊叹。据传，他们不仅躲过了这场灾难，甚至提前布局，从中获利。时间回到2014年年底，当时市场普遍认为瑞士央行会继续维持 1.20 的汇率下限，因为这对瑞士的出口行业至关重要。然而Citadel的策略却显得不同寻常。传闻称Citadel的算法监测到了市场中的微妙的异常信号。第一，瑞士央行的干预规模逐月增加，外汇储备飙升。第二，欧元区的经济数据表现疲软，量化宽松政策的预期导致资金大规模的撤离欧元区。这些信号使得Citadel的量化团队得出了一个大胆的结论：瑞士央行维持汇率下限的政策已经摇摇欲坠。据市场传闻，Citadel在事件发生前的几周内悄悄调整了欧元对瑞士法郎的相关头寸。第一，逐步减少高杠杆的空头头寸，降低了可能的亏损风险。第二，同时增持了一些与瑞士法郎升值的相关多头头寸。第三，更重要的是，通过复杂的期权组合，对可能的极端波动进行了精准对冲。这些动作并未引起市场的注意，因为在外汇交易领域，Citadel的头寸变动通常被认为其算法模型的正常调整。但随着瑞士央行的决定突然公布，这些布局的前瞻性尤其显得令人震惊。Citadel的精准布局引发了市场的强烈猜疑，他们是否掌握了某种内幕消息？一种流行的传闻认为，Citadel可能从某种渠道获取了瑞士央行的内部讨论消息。瑞士央行在事件前与部分全球主要金融机构进行了一系列闭门会议，而Citadel凭借其在全球市场的深厚关系网，可能捕捉到了政策调整的蛛丝马迹。
甚至有匿名市场人士表示，希特屌的布局不像是单纯的预测，而更像是对即将发生的事情胸有成竹。希特屌在事件发生后的市场表现进一步加深了这种猜测。瑞士法郎汇率巨变后，大量的对冲基金和经纪商陷入困境，而希特屌却安然无恙，甚至据传从某些交易中获得了可观的收益。这种表现引发了两种截然不同的声音。支持者认为希特屌的成功是其量化模型和风险管理能力的体现，毕竟算法监测市场异常信号并非不可能。质疑者则指出，这样的精准布局和时机似乎过于巧合，特别是在瑞士央行突然行动之前。无论传闻是否属实，希特屌在瑞士央行黑天鹅事件中的表现都再次证明了对冲基金的强大能力。这也让普通投资者不得不思考一个问题：在信息不对称的市场中，散户真的能与这些机构竞争吗？希特屌的精准布局让人不得不怀疑，在这场金融风暴中，有些玩家似乎总是能提前拿到剧本。但接下来的故事更让人细思极恐。在瑞士本土的某些私人银行内，有人竟然在事件发生前完成了更为大胆和精准的资金转移。他们不仅在瑞士法郎巨变中全身而退，还可能从这场风暴中获利。这些银行的高管真的只是嗅觉敏锐，还是他们早已知道要发生什么？接下来让我们揭开传闻3，探寻瑞士私人银行高管的秘密行动。瑞士这个全球财富管理的圣地，拥有无数世界顶级的私人银行。这些银行的客户不仅包括瑞士本地的富豪，也包括了许多全球知名的企业家和名流。然而，在2015年的瑞士央行黑天鹅事件中，一些私人银行的行为，尤其是某些高管的提前行动，引发了外界的广泛猜测。据传，瑞士某知名私人银行的一位高管，当然在传闻中被隐去了姓名，在事件发生的前几周，悄悄调整了其个人投资组合。第一，将大部分的资产从欧元转换成瑞士法郎；第二，减少了与欧元区相关的债券和股票投资；第三，增持了黄金等避险资产。这些调整在当时并未引起任何怀疑，因为对于一个经验丰富的银行高管来说，这样的行为似乎合情合理。但随着瑞士央行突然宣布取消汇率下限，这些调整的精准性变得耐人寻味。据传称，这位高管并非凭空做出这些调整，而是得到了某些关键信息。在瑞士央行决定之前，央行与国内几家大型银行高层进行了闭门会议，讨论瑞士法郎的升值压力以及可能的应对措施。据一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业内人士爆料，在那场会议之后，银行高层间的气氛非常紧张，有些人悄悄开始行动，而他们的投资决策几乎是一步到位的。显然并非单纯的市场预判。据交易所数据统计，在2014年底到2015年初，瑞士的一些私人银行账户中出现了大量的欧元向瑞士法郎的转换交易。这种资金流动的规模之大，时间之精准，让人怀疑是否有更多的人在事前获得了某种信息。一些观察人士指出，这些资金的流动可能并非单纯由市场的情绪推动，而更像是提前得知某种信息后的有组织的行动。而上述那一位高管的操作被视为这场资金风暴中的冰山一角而已。值得注意的是，在事件发生后的采访中，这位高管曾发表过一些引人深思的言论。他表示，我只是对市场的不稳定性保持警觉，政策永远都可能改变的可能性，没有什么东西是不可以撼动的。但同时，另一名银行内部人士透露，他在我们内部讨论中曾经提到过，
汇率下限的代价太高了，还警告说最好提前为最坏的情况做打算。这种模棱两可的表述让人不禁怀疑他是否真的掌握了某种尚未公开的信息。在事件发生后，瑞士的私人银行圈一度陷入舆论风暴。一些中小型私人银行表示，他们在瑞士央行政策调整前并未收到任何通知，但他们确实注意到一些大型银行的客户在短时间内进行了大规模的货币互换。这种现象引发了市场的质疑，是否存在信息不对称？瑞士央行与少数大型金融机构的高层是否存在某种程度的提前沟通？高管的操作是否合法？这些行为是否构成了内幕交易？尽管法律并未明确规定，但道德和市场公平性受到了质疑。至今，这位匿名的高管精准投资仍然是一个谜。有人认为他不过是经验丰富、嗅觉敏锐的市场参与者而已，也有人坚信他通过某种隐秘的渠道提前得知了瑞士央行的计划。到底是巧合还是一种隐秘的博弈呢？或许真相永远埋藏在私人银行的金库中了。然而这还不是故事的全部。在大洋彼岸，一位以精准预测闻名的对冲基金经理早在风暴来临之前就发出了警告。他不仅提前规避了风险，还直言这场风暴是不可避免的。是天才的嗅觉还是秘密的情报？这位神秘人物究竟是如何做到的？接下来让我们揭开传闻4的面纱，探寻 Carl Bass 的神秘预测。他是全球著名的对冲基金经理，因精准预判了2008年次贷危机而声名大噪。他的名字是投资界的传奇 Carl Bass。然而在2014年底一次普通的投资者会议上， Bass 的一句话事后被认为是对瑞士央行黑天鹅事件的预言。更有人怀疑他可能掌握了某些我们普通投资者永远无法知道的信息。如果你正在做空瑞士法郎，那你就要小心了，你可能会被央行的突然举动搞得措手不及。这句话据称出现在2014年12月的一次私人投资者会议上，当时全球市场对瑞士央行维持 1.20 的汇率下限普遍抱有信心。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巴尔斯的警告显得有些离经叛道，然而只有少数人知道这样的言论并非没有依据。Carl Bass 在会上进一步解释了他的观点。他指出，第一，瑞士央行为维持汇率下限，持续大量购买欧元资产，这导致外汇储备规模急剧膨胀，形成了巨大的经济隐患。第二，预计欧洲央行即将在2015年推出大规模的量化宽松政策，这将使欧元继续贬值，加剧瑞士央行维持政策的压力。第三，瑞士央行的临界点。巴斯认为瑞士央行不可能无止境地干预市场。他在会上直言，任何理智的央行都会选择在崩溃之前抽身而退，而不是等到危机来临。这些分析看似合情合理，但仍然让人充满疑惑。巴斯的预判为何如此精准？是天才的预见，还是内幕信息？市场分析人士普遍认为，巴斯的言论源于他对全球宏观经济的深刻洞察。他以敏锐的直觉和严谨的数据分析著称，能够从公开的信息中推演出可能的政策走向。然而，这种精准踩点的判断也引发了外界的猜测，他是否从某些渠道获得了某些未公开的信息？有人怀疑巴斯的全球人脉网络可能为他提供了比普通投资者更直接的信息，例如他与欧美银行高管、金融监管体系的关系，是否让他提前捕捉到了瑞士央行的动向。另外一种说法是，巴斯在投资者会议上私下交流中，从其他的与会者的暗示中获得了灵感。毕竟这种高端会议的参与者往往是全球的顶尖投资者和金融界的高层，
当瑞士央行宣布取消汇率下限的时候， BUS 的基金团队表现得格外冷静。据传，他们在事件发生之前已经清空了所有与欧元对瑞士法郎的相关高风险头寸，并在事后的迅速快速调整中规避了潜在的损失。更值得注意的是， BUS 在事后的公开发言中提到，这个并不意外啊，我们只是对央行的行为的逻辑保持了足够的警觉。这番话再次引起了外界对他的信息来源的质疑。至今 Kyle Bass 的那次发言仍然被视为瑞士黑天鹅事件的神秘预言，是数据和逻辑的完美结合，还是某种未公开的内幕信息？这一切或许只有 Bass 本人才知道。但真正决定这一切的核心，可能并不是市场本身，而是瑞士央行的内部权力决斗。这场风暴的真正发源地，也许并非是市场波动，而是瑞士央行高层之间激烈的分歧与博弈。到底是现实派赢得了胜利，还是保守派被迫妥协？在这座宁静的央行大楼里面发生了什么样的暗战？接下来我们就走进传闻5，揭开瑞士央行内部权力斗争的真相。在一个以中立和稳健著称的国家，瑞士央行的突然行动让整个金融市场陷入混乱。但这个决定的背后，真的像官方声明那样简单吗？传闻指出，瑞士央行的决策并非完全一致，而是一次因内部严重分歧而导致的无奈妥协。据传，瑞士央行内部在2014年底对是否继续维持欧元对瑞士法郎 1.20 的汇率下限产生了严重的分歧。这种分歧主要集中在两大派别之间。保守派认为，维持汇率下限是瑞士央行的承诺，是保护瑞士出口行业和他们经济稳定的关键措施。他们担心取消汇率下限将导致瑞士法郎快速升值，进而打击出口和旅游业，并使瑞士经济陷入到衰退。有传闻称，这一派的代表人物是一位长期负责货币政策的副行长，他在内部会议上强烈反对任何调整，甚至多次警告汇率政策的突然变化将导致系统性的风险。现实派以行长托马斯·乔丹为代表，主张停止人为干预市场，认为继续维持汇率下限成本已经不可持续。瑞士央行的外汇储备因干预市场而迅速膨胀，这不仅对瑞士央行的资产负债表造成了巨大压力，也增加了未来政策失败的风险。乔丹在一次内部讨论中据说表示，如果欧洲央行真的启动量化宽松，我们的政策将成为一场无法收场的豪赌。传闻称，在2014年12月的一次闭门会议上，分歧达到了顶点。会议的主题是如何应对即将到来的欧洲央行量化宽松政策对欧元的进一步冲击。保守派坚持认为应该加强市场干预力度，甚至考虑将汇率下限调整为更低的水平，例如 1.10， 以继续支持瑞士的出口行业。但这一做法有可能会损害瑞士央行的国际声誉。据一位与会人士匿名透露，会议上有人拍了桌子，争论非常激烈，甚至一度陷入僵局。最终，乔丹和现实派占据了上风，但这个决定显然并非全员一致同意，而是一次妥协后的被迫选择。值得注意的是，在事件发生后的数月，瑞士央行的一名高级官员突然宣布辞职，并对外声称，有些决定必须是为更大的利益服务，但并不一定符合个人的理念。这一辞职事件让市场更加相信，瑞士央行内部在取消汇率下限时，并非如官方声明中所说的统一意见。事件发生后，市场和媒体对瑞士央行内部的分歧展开了广泛讨论。有人认为，瑞士央行的决定是现实派的胜利，是为了保护央行独立性，
而不得不做出的妥协。也有人质疑这种内部分裂可能导致政策决策的混乱，进而加剧了市场的波动。甚至有媒体暗示，某些现实派高层在决策过程中与国际金融机构进行了私下接触，得到了外部的支持。无论如何，瑞士央行在2015年1月15号的政策调整，既是对现实的妥协，也是对内部权力斗争的终结。但这种决策的仓促性却为市场埋下了巨大的隐患。瑞士央行内部的权力斗争最终以一场惊天决策告终。这场博弈的结果不仅改变了全球市场的格局，还引发了外汇市场的一连串连锁反应。但真正的灾难才刚刚开始。在外汇经纪商的世界里， 1.20 的下限就像一座钢铁大坝，当这座大坝突然崩溃时，数家知名券商瞬间就被洪流吞噬了，甚至有的直接宣布破产。这些机构是如何一步步的陷入深渊，而他们的失败又给外汇市场带来了怎样的警示呢？接下来我们就进入传闻6，揭示外汇经纪商破产背后的真相。2015年1月15号，当瑞士央行突然宣布取消汇率下限的时候，金融市场如同被引爆了的炸弹一样，瑞士法郎的剧烈波动在全球引起了连锁反应，而最先倒下的是外汇经纪商，英国的 Alperi UK。 这家曾经在业内赫赫有名的经纪商在风暴中轰然倒下。究竟是什么导致了一家老牌机构一夜间走向破产？这里面有太多的谜团未解。Alperi UK 是一家成立于2004年的外汇经纪商，凭借高杠杆和便捷的交易平台，在零售交易市场占据了重要位置。事件发生前，它已经吸引了全球成千上万的客户，但瑞士央行取消汇率下限的决定，使瑞士法郎对欧元暴涨 30% 以上。短短几分钟之内，大量高杠杆交易账号被强制平仓，客户的亏损迅速超过了账户余额，形成了巨额负账户。由于 Alperi UK 需要为客户的负账户承担责任，这直接导致了公司的资金链断裂。事后，公司发表声明称，瑞士法郎的异常波动使市场流动性瞬间枯竭，客户损失极大，已经超出了公司承受范围。事后有内部人士透露， Alperi UK 的高层在事件发生前过度自信地将赌注压在瑞士央行继续维持汇率下限这个基础上。他们认为 1.20 的下限是一道坚不可摧的防线，客户可以放心在这个区间内高杠杆交易。甚至在事件前的几周，公司内部还召开了一次策略会议。会议上，一位高管对交易员表示，瑞士央行不会放弃下限，这对他们的出口行业太重要了。有市场人士批评 Alperi UK 的策略太过激进，尤其是允许客户使用高达500倍的杠杆倍数，这无异于在火药桶上跳舞。令人不解的是，在瑞士央行宣布政策调整的前一天，市场上已经出现了一些微妙的异动。瑞士法郎的交易量在特定时间段内出现了明显放大，欧元对瑞士法郎的期权市场上波动率也显著上升。有传闻称，一些大机构可能提前得知了瑞士央行的决定，并迅速调整头寸。而 Alperi UK 等零售经纪商的风险控制能力比较弱，完全没有应对这种突发起来的巨变。一位行业专家指出，像 Alperi UK 这样的零售经纪商过于依赖客户的保证金交易收益，只要客户出现负账户，他们就暴露在巨大的财务风险之中。随着 Alperi UK 的破产，数千客户的资金被冻结，许多人试图通过法律途径索赔，但由于公司的资产有限，最终能收回的资金只是冰山一角。与此同时， Alperi UK 的倒下还引发了更大的行业信任危机。
事件后，许多散户对外汇经纪商的稳定性产生怀疑，大量资金流向了更大型的、更受监管的机构。英国金融行业监管局 FCA 随后对零售外汇经纪商提出了更严格的杠杆限制，试图避免类似事件重演。对 Alpert UK 的破产，有人表示同情，认为这是一场黑天鹅事件的不可抗力，也有人认为这是公司管理层过于贪婪和自信的必然结果。尽管 Alpert UK 的破产被归因于瑞士法郎的巨变，但仍有许多疑问至今未解。是否有机构提前知晓瑞士央行的决定？ Alpert UK 的高层是否低估了市场风险，甚至对风险管理存在疏忽？外汇经纪商的破产让人看到了高杠杆交易的危险和市场崩塌的威力。但更耐人寻味的是，在这场风暴中，有另一股力量早已悄然布局，而它的目标直指黄金市场。黄金作为避险资产，竟然成为某些神秘资金和瑞士精英阶层暗中操作的核心工具。他们在这场风暴中不仅全身而退，甚至可能从中获利。究竟是谁推动了黄金市场的异动？瑞士央行的决策是否与这些神秘资金暗中勾结？接下来，让我们揭开传闻7，探索黄金市场的隐秘博弈。瑞士一直是全球黄金市场的核心枢纽，这里不仅是黄金交易的中心，也是世界上最重要的黄金储备地之一。然而2015年瑞士央行黑天鹅事件的背后，有一种传闻将目光投向了黄金市场。有人认为这一决定的背后隐藏着一场关于黄金的博弈，而这场博弈的参与者正是瑞士国内的金融精英。事情要从2014年11月说起，瑞士国内刚刚举行了一场备受瞩目的全民公投，主题是要求瑞士央行增加黄金储备至总资产的 20%。 公投提议还包括瑞士央行不得出售任何黄金，并将所有黄金储备存放在瑞士国内。支持者认为黄金可以保障瑞士法郎的长期稳定，并为瑞士提供经济安全。然而这一提议最终以失败告终，仅获得 22% 的支持票。尽管如此，这场公投让人们意识到黄金在瑞士国内金融体系中的重要地位，远远超出普通人的想象。黄金和瑞士法郎一直有着特殊的联系，作为全球避险资产的两大象征，它们在市场波动时往往同时受到青睐。但在维持 1.20 的汇率下限期间，瑞士央行不得不持续购买欧元，这导致其资产负债表中欧元资产比例急剧上升，而黄金比例在被进一步的稀释。有传闻称，瑞士国内的一些金融精英，包括支持黄金公投的政治家和企业家，对这种趋势表示强烈不满。他们认为瑞士央行的政策正在削弱瑞士法郎的基础，并威胁到黄金作为国家金融安全网的地位。据市场传闻，2015年初，瑞士的几大私有银行和黄金交易商在政策调整前夕，突然出现了以下异常现象。第一，黄金买盘激增。事件发生前的2周，瑞士国内的黄金交易量明显上升。一些大宗交易显示，买家对黄金的需求达到了异常高的水平。第二，瑞士法郎与黄金同步升值。在瑞士央行宣布政策调整后的短时间内，黄金价格和瑞士法郎同步大幅升值。这些现象让人怀疑是否有人提前布局，以黄金对冲即将到来的货币波动。第三，神秘资金流入黄金市场。一些匿名资金通过瑞士的私人银行账号流向了黄金市场。业内人士称，这些资金的来源无法追踪，但数量之大，让人怀疑背后是否有组织的推动。有一种传闻认为，支持黄金公投的瑞士金融精英在政策调整前后发挥了重要作用。他们通过政治和金融手段向瑞士央行施压，
要求停止购买欧元，并保护黄金储备的价值。据传，一位匿名的瑞士议员在内部讨论中直接指出，我们不能继续用瑞士法郎的信誉去为欧元背书，黄金是我们最后一道防线。瑞士的政策调整不仅对本国产生影响，也在国际黄金市场掀起了波澜。第一，全球黄金价格短期内飙升，政策调整后，避险情绪推动了全球黄金价格上涨。许多国际投资者怀疑瑞士的动作是否预示着更大的市场波动。第二，黄金 ETF 流入增加。事件发生后，全球黄金 ETF 的资金流入量显著增加，显示出投资者对黄金需求突然增加。关于瑞士央行的政策调整与黄金市场的传闻存在两种截然不同的观点。支持者认为这是瑞士央行为了保护国内经济和黄金储备所做出的理性选择，反对者认为这是一场由瑞士精英阶层精心策划的行动，其目的是重塑黄金和瑞士法郎在国际市场中的地位。有业内人士指出，这一事件的种种迹象表明，黄金市场的异动可能并非偶然。在金融市场，真正的大事件往往不是突发，而是被精心策划的结果。关于黄金在瑞士央行黑天鹅事件中作用仍然众说纷纭，那些神秘的资金流动究竟来自哪里？瑞士央行的决策是否真的受到黄金市场的影响？黄金支持者的政治力量是否在这场风暴中扮演了重要角色？黄金市场的异动和瑞士精英阶层的幕后博弈似乎为瑞士央行的决策提供了另外一个视角，但这场风暴的推手真的仅仅局限于瑞士本土吗？事实上，有传闻指出，瑞士央行的决定并非完全独立，而是受到来自欧洲央行的暗中施压。在这场国际货币战争中，瑞士央行是否只是一个被迫听命的棋子？欧洲央行在背后又隐藏着怎样的利益？接下来让我们揭开传闻8，探索欧洲央行与瑞士央行黑天鹅事件之间的秘密联系。2015年初的欧洲正处于经济危机的边缘，欧元区多国深陷通缩，增长乏力，欧洲央行筹划多时的一场大动作即将展开。然而，这场政策变革的背景下，一场关于货币的国际博弈悄然将矛头对准了瑞士央行。传闻指出，欧洲央行可能在背后施加了压力，迫使瑞士央行做出了令人震惊的决定。2015年1月，欧洲央行正面临前所未有的压力，欧元区通胀率连续数月下滑，逼近0点，经济增长停滞不前。欧洲外围国家如希腊、意大利和西班牙，债务危机仍未完全平息，投资者对欧元的信心严重不足。在这种情况下，欧洲央行行长马里奥·德拉吉提出了史无前例的宽松计划，即通过购买政府债券向市场注入流动性，推动经济复苏。这一政策被市场称为最后一搏，但问题是欧元的贬值不可避免，而此时维持 1.20 汇率下限的瑞士央行正不断通过买入欧元来干预市场，间接地支撑了欧元的价值。我们称，在量化宽松政策启动前，欧洲央行的高层与瑞士央行进行了多次闭门会议。在这些会谈中，欧洲央行可能对瑞士提出了暗示或直接施压，要求其停止支持欧元。据说，在某次高层电话会议中，德拉吉明确表达了这样的观点：欧元的自由浮动对于整个欧元区的稳定至关重要，我们无法容忍任何人为干预继续扭曲市场的信号。瑞士央行对此做出的回应始终暧昧。据知情人士透露，瑞士央行高层内部对此争论激烈，保守派主张继续干预，认为这是保护瑞士经济的重要举措；现实派认为继续支持欧元不仅无益，还会让瑞士央行的
资产负债表陷入不可控的境地，最终瑞士央行不得不面对2个选择：第一，继续干预市场，维持汇率下限，同时冒着因欧元持续贬值而承担的更大的资产损失的风险；第二，取消汇率下限，让市场自由调整，但可能导致瑞士法郎迅速升值，进而对本国经济造成打击。在这场国际博弈中，瑞士央行显然选择了后者。1月15号的政策调整不仅是对经济压力的应对，也被认为是欧洲央行施压的妥协。瑞士央行的突然决定为欧洲央行的量化宽松政策扫清了障碍。随着瑞士央行停止干预市场，欧元对瑞士法郎迅速下跌至新的市场区间 0.85 到 1.0， 这在一定程度上减轻了欧洲央行实施量化宽松政策时的外部压力。同时，欧元的贬值也带来了2个积极的影响：第一，提高了欧元区出口产品的国际竞争力，促进了经济增长；第二，刺激了资本回流欧洲市场，增强了欧元区内部的流动性。然而，这一政策的调整却让瑞士付出了沉重的代价。瑞士法郎迅速增值，使出口行业和旅游业遭受重创。瑞士国内经济因货币巨变陷入了短暂的动荡，企业信心下降，这一切让人不禁猜测，欧洲央行与瑞士央行之间的关系是否因此出现了裂痕。虽然2国央行在表面上依旧保持了良好的合作，但私下的矛盾却被认为进一步加深。尽管瑞士央行和欧洲央行都否认彼此之间有任何幕后交易，但以下问题仍然悬而未决。第一，欧洲央行是否真正向瑞士施压？这些闭门会议的内容至今未被公开。第二，瑞士央行是否早已意识到自己的政策将成全欧洲央行？如果是，这是否是一次有计划的合作？第三，2家央行在国际货币博弈中的真实立场是什么？瑞士的中立性是否在此事件中受到了挑战？从欧洲央行的暗中施压到瑞士央行决策背后的博弈，这场黑天鹅事件仿佛是一场精心策划的棋局。但这些传闻背后真正的真相到底是什么？是国际货币的博弈，还是瑞士自身权力的斗争？是市场规律的无情，还是人为干预的结果？更重要的是，这场风暴给普通投资者和交易员留下了怎样的警示？未来我们又该如何避免成为下一次金融风暴的牺牲品呢？这一事件无论真相如何，对于我们普通投资者来说都值得深思。市场不是你能掌控的，但你可以掌握自己的风险。第一，避免高杠杆交易。瑞士央行黑天鹅事件之后，许多普通投资者一夜之间爆仓，仅仅因为他们用了超出自己能够承受的能力的杠杆。第二，做好风险控制，即使市场看起来很稳定，也要准备好应对最坏的可能性。因为当政策变动时，你可能永远是最后一个知道的人。第三，分散投资，不要把所有的资金压在一个市场上，多样化的投资组合可以保护你在黑天鹅来袭时不至于全军覆没。当然，黑天鹅事件也提醒我们，市场的不确定性既是危险也是机会，只要我们保持清醒和谨慎，就能在风暴中找到自己的方向。我是孙浩，感谢你陪伴我回顾这一段震撼人心的历史。如果你喜欢这一类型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在评论区告诉我你认为这8大传闻中哪个最可能是真实的。我们下期再见。